利路亚，神啊，是的，主啊，唯有你配得这一切的荣耀与赞美。神啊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荣美的救主。主，我们要深深的来爱慕你。25到26节说：除你以外，在天上我有谁呢？除你以外，在地上我也没有所爱慕的。神是我心里的力量，又是我的福分，直到永远。神啊，我们要深深的来爱慕你。我们一起对神来唱：我高唱敬拜你，我高唱敬拜你，献上心香之祭，一生单属于你，与你同行，只愿更多爱你，只愿更多有你，何等甘甜与你亲近。主耶稣我爱你，神啊，主耶稣我爱你。
真的是将我们的敬拜在你面前献上。主啊，真的是愿我们的敬拜能够成为那馨香的活祭。神啊，我们深深的爱慕你，主啊，我们渴慕你，就如鹿切慕溪水那般爱慕你。主，谢谢你。神啊，我们祷告不足，我们要用你所教导我们的主导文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